好，今天我的暗黑、暗黑、暗黑宵夜时间就来到了，好不好？这一段时间呢，如果太晚的话，我应该是会剪在早上再跟大家分享啦。其实我们大概每一天晚上都会吃宵夜吧，这个宵夜大概就跟我们的晚餐一样。那话不多说，马上来做一下。今天我要做的料理呢是虾仁干煎虾仁、干炒虾仁，还是要蒜香盐味虾仁？反正就做就对了，好不好？希望今天可以成功，不要再成为真正的暗黑料理。然后这个是我买的那个虾仁，这是 Costco 的虾仁。其实有很多人推荐这个虾仁的，因为它非常大只哦，而且就是整个是很饱满的。价格上来说呢，又非常经济实惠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还不错。然后来煎煎看，反正我等一下就煎一煎，然后再放个蒜头，然后再把虾仁顺便拌炒过后，加一点盐巴吧，胡椒盐之类的应该就可以了吧。OK， 马上动手。然后这是我今天要来用的不粘锅。其实我们家的不粘锅已经有一个小绰号了，它的小绰号呢叫做会粘锅，因为它比较老旧，而且好像有被干烧过。管它的，反正就是先做就对了。这是油应该是可以稍微多一点点吧，因为虾仁我觉得有点多，这样子不知道算不算多，反正就。胡搞瞎搞一通的。其实以前真的，大家不要看我上次做那个香肠这样子哦，真的以前我做蛮多饭的。然后虾仁的量其实是我跟老婆大人要一起吃的，但我觉得不知道够不够。然后我现在需要蒜头，我在想说蒜头现在老婆大人不知道放去哪里。啊，看到看到，蒜头弄个这样子好了，这些蒜头应该够吧？我先把火关掉好了，我觉得这样子不行，因为我怕等一下。火太热，所以我要先把蒜头的部分啊，先来切一切，弄一点蒜末好了。有朋友现在已经在想说，这家伙真的会做菜吗？这很疗愈，其实这很疗愈，大家要不要打打看？很好玩哦。然后我的蒜头也没有打算说把它切得很碎，我想说把它加大一点给它丢下去，因为我觉得切很碎哦，虽然说炒起来蛮漂亮的，但是我觉得不要求美观，只要求口感就好。其实我跟老婆大人在做菜的部分啊，有蛮多都是不太一样的步骤，所以我们有时候做起菜来呢，会各自只有自己的意见。那当然了，我觉得做菜出来哦，最重要是能吃啊。如果说有客人来的话呢，当然也要能看，因为你的菜端出来，其实能吃跟能看哦，都是很重要的。不然有时候啊，你的菜就算好吃哦，那不能看的话，其实客人还是会不敢去夹，所以就会造成说你的生意就会非常惨淡，剩菜剩饭就会非常的多。像我们有时候啊，煮的量真的有点大，就是为了客人啊，多煮一些饭，多煮一些菜，就可能人家看到你的卖相不行。倒坛，好，来这里我就简单好了，随便切一下。这个刀也不知道是什么刀了，反正就随意，好不好？随意，都是心情好就好，就想切怎样就切怎样。好 ，OK。然后听说蒜的部分哦，要放一阵子，它的味道会更重。好，那我们再重来一次。好，热个锅。这锅子其实也买蛮久了啦，可是我觉得不粘锅好像都是用一阵子之后啊就要换了，因为不粘锅其实用一阵子哦，有时候真的不小心干烧到，它就会变成这样，然后那个不粘的能力呢就变得很糟糕，会变成它的绰号会粘锅。我现在先把虾仁，反正就丢下去，先把它煎一下。我先把它煎一次啦，然后煎起来之后有点半熟状态，然后再加蒜末下去爆香，应该可以吧？虾仁太多还是锅子太大？锅子太小，可恶！来到没位置放了，
还有一些最后一只。好，哦，反正就先把它煎到半熟状态啦。这声音，啊，这颜色看起来可以，没有超灰搭的，好不好？没有烧焦，对我来讲就叫一种 perfect， 完美中的完美。哦，这个颜色看起来怎么这么幽的感觉啊？我把油放一点过去，因为我觉得油好像有点太少，我把它放过来好了。哦，这个颜色可以耶，这颜色真的可以啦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给过吗？完蛋了，这个暗黑料理哦，我决定要来做一个系列特辑了，反正就是咸咸的，应该说不能说咸咸的啦，应该说这个宵夜时间对我们来讲本来就有了，可是如果做出一个不一样的系列来分享，也是我们可以思考的一件事。那因为既然每天都会做，我们就来分享一下。哦，这样看好漂亮的感觉吧。我自己看预览画面是觉得还 OK， 也看起来不错呢，真的不错呢，有点小小的嚣张一下。哇，这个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哦，有没有？好棒哦，冒烟的。可是那个烟我觉得是那种水的烟啊，它不是虾仁超灰大的烟。但是那香肠啊，真的是那种油的温度也太高了。所以整个那个烟就并变掉这样子，这次这个虾仁就好像还好，可是我是不太会拿筷子。其实我拿这个筷子也不是正确方式，因为正确方式其实两只筷子哦是要分开的。那我知道其实拿筷子的方式啦，各种千奇百怪的人都有，我也是其中一种。那我这种其实像这样拿，也是蛮多人会这样拿的。那真正拿筷子的方式好像是要这样子。就是它是有点分开，然后这样去夹东西，它可以夹得比较精准一点。那老婆大人他的拿筷子的方式就是比较精准的。然后我拿相机在拍这个啊，我就想说会不会有一天呢，我这样拍一拍啊，结果我的相机上面就会有一些菜渣啦、油渍啦等等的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应该是差不多可以先起来了啊。我想到了，还有一个窗花，好，我先关火好了，因为怕它过熟，先关火，先关火，然后把它捞起，关火，先把它弄起来。对，那个香香的味道真的不错哎，整个都跑出来，溢爆溢满那个虾仁的香味哦。其实干煎也可以啦，干煎撒一点胡椒盐，感觉就可以了，就像那种。烤虾仁一样的吧 ，OK 的，我 OK。其实我吃东西呢，那个口味还蛮淡的，因为蛮习惯淡的口味，感觉身体比较不会有那么大的负担。因为有时候像吃那种在外面吃那种有加味素的啊、味精那一种的，我吃完之后那个嘴巴都会变成口干舌燥。现在那虾仁有没有看起来很漂亮？超级漂亮，真的超级漂亮。好，来我去切一下葱段好了。之后找到一段这个，其实已经非常不新鲜的葱了，没关系，我就顺便把它用掉好了。反正这已经有点干瘪了啦，在那个冰箱里面可能放太久了，有点干瘪了。没关系，就剩这样的，就是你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把剩菜剩饭都处理掉，就是宵夜的宗旨。好，来，全部都把它切掉，就这样的，够珍贵吧？只好再把它赶快加进去了，可以吧？让虾子呢有一点点蒜头蒜香味，那个蒜油的味道了。然后这个虾子哦，要稍微再把它煮熟一点，这样子应该就可以了。应该今天不会失败吧？哎，你觉得我这个会不会失败啊？对啊，不会啊！我昨天是超失败的小香肠料理，今天看起来超成功的。真的吗？可是锅底已经有点快超回答的感觉。锅底是因为要换锅子的关系。啊，是这样吗？对。换镜头跟换锅子，我觉得好像换镜头比较好一点。但是现在换锅子比较急需。真的吗？
对，所以我们要买一只锅子了。对，大家有没有推荐的锅子啊？我现在帮他每一个都翻面了，我觉得这样应该可以，我觉得看起来很漂亮，就算有一点点稍微烧焦一点点的话，应该也还 OK。连虾仁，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啦。焦焦的比较香啊。对，我觉得，好像可以呢。金黄色这样子。对，哇，可以。满分。哇，可以，不要黏住，你会粘锅。这好像是下酒菜。是吗？不是吗？很重口味的感觉。是吗？爆香啊。好，现在是有蒜香味的、啊。但是我觉得蒜香味可能不够，要再加一点点胡椒盐儿、胡椒粒就好了。我觉得不用盐加盐，因为它本身是有味道的嘛。好，可以，随性，就是这么随性，好不好？那黑胡椒这样给它下去了，到底行不行呢？随性，我刚才帮它取一个名字叫做，那你猜猜看，不粘锅的小外号。哦。不粘锅不是虾子哦，不是、啊，对，不粘锅，不粘锅有一个外号，叫什么？叫做你猜猜看，很难猜，好像快可以了。不粘锅有一个外号叫做会粘锅，哦，因为它已经会粘了。我们现在叫会粘锅，对，因为它已经会粘了。可以啊，我觉得差不多了吧？可以再买一个了。好，最后呢，不像葱花的葱花，去吧，这样可以吧？稍微呛出一点点它的味道。人家说起锅丢嘛，对不对？我这样起锅前丢一下，我还是习惯给它拉两下啦。反正就是，对，看起来漂亮，耶、yeah。这种，其实我觉得这种料理哦，就是你煮的不管你怎么样，然后那个葱花下去，颜色漂亮，对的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等一下咬下去没熟，红红绿绿这样子。对，应该不会没熟啊，虾子不是很快。是吗？对啊。真的吗？我很怕我没熟，然后就一煮老过头，等一下他们全部人就说啊，你这虾子，拜托，好好的虾仁被煮到这样过老了，好，赶快关火，赶快关火，很快啊，很快可以起锅。好，那就这样，上桌。OK， 有没有一个成功的感觉？我觉得可以呢，虽然说有点点微微的焦的感觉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虾仁这样真的可以，但是还不知道吃起来有没有熟，管他了，反正就这样。然后再来是今天的这个，今天是喝不一样口味的，昨天也是喝了一罐，未成年请勿饮酒啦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马上来试吃时间，试吃时间到了，好不好？试吃时间最重要的一整盘虾仁呢，这胆固醇有吗？好，先来试试看看有没有熟是最重要的，应该是可以啦。它这个叫弹牙吗？还有 Q， 也太夸张了，好吃哎！真的、哦？对，红龙，它不是红龙的，它是反正就 Costco 的虾仁，好吃哎！真的、哦？我觉得是有一点 Q 弹的感觉，然后我总共加了调味料之后，黑胡椒，然后加了蒜跟姜，不对。蒜跟葱，对，只有这样子而已，非常单纯，直接就 OK 了，我觉得很可以，而且它的味道其实已经浓鲜合度了，就是它不会太咸，对不对？嗯，它不会太咸。它这种虾子很 Q 对，它这个虾子好扎实哦，本身就很 Q 对，它这个虾子我真的，哦，下次去我不止买一包了，因为我们这样子一次是煮半包量嘛。3/3啦，哦，3/3，所以我们一包大概可以煮三次，它一包500多吧，好像569，500多块的样子。那煮三分之一的话，我们这样一餐宵夜差不多100多块，接近200，100多块啊，我觉得可以，这样子可以，感觉好脆哦。对，而且下次可以再加蛋啊，滑蛋有没有？滑蛋怎么弄？上网研究一下，对，要有技术。对，然后这一次这一瓶是我看一下，昨天的是白葡萄。这次这一瓶呢，是加上柑橘的清爽跟果实的甜美香气，拥有优质的苦味啊，有总共6罐啊，一箱6罐嘛，对不对？12罐啊，12罐啊，对，所以一种口味是4罐，所以我刚好给我弟一组，然后我们自己也喝，但是它这个的果香味没有那么重，昨天的那一瓶的果香味很重，
其实为什么会买？因为其实是它的包装设计的也很吸引人。哎呦，对，它包装其实做的还蛮缤纷的，就很吸引人这样的感觉。对，这真的不是业配，好不好？这我们自己买的，就是、单纯分享而已。对，里面剩下这一些。有啊，冰箱还有一些啊，但是它就是有三种口味。对，三种口味，有红的、绿的跟橘的。三种口味。昨天是这个。哦，昨天是另外一个。对，白葡萄酒嘛。哦，葡萄味最重。但是我觉得喝起来有点像奶基的味道，是真的。因为那个销售人员就跟我们说会有一个荔枝味，然后我现在喝，昨天喝很重，今天喝有一点点，但没那么重。哎呦，这虾子你怎么还会跳啊？哦，可以可以。而且这个虾子的虾肠都被拿掉，哎。对。所以它整个都有处理过。对，完全虾肠都处理掉了。给你们看一下这样。哦，它这个虾子的虾肠啊。整个都被处理掉，它就是上面这里都被剖开，很漂亮啊！哦，这真的可以耶！而且我这样炒，如果口味再重一点的话，其实吃一只虾子就可以配很多饮料。哇，这真的太强了！你们觉得？它这超级强，脆脆的。对，是就很像外面卖的那种。对，人家大厨在做的东西。对，我觉得葱花再多一点可能更棒。嗯，但是现在因为下大雨，所以蔬菜的整个都。长高了哦，价格都好贵。好啦，不专业的宵夜教室，在这边分享给大家。今天这个虾仁料理呢，算是成功。盐酥蒜香烤虾，嗯，没有盐，好，没关系，蒜香烤虾好不好？蒜香煎虾都可以啊，随便。你们觉得什么名字比较好？炒虾也可以，反正你们觉得什么名字比较好，帮我们取一下好了。青葱，来再给你们看一下蒜香。暗黑料理，我的暗黑料理第二弹，再吃一只，这一次应该是不暗黑了。好啦，那就这样子啦，各位，拜拜，拜拜。